小制品一般也都50几个人呢，他们小55个上去有50个人。没有，大概都不多。那时候直升的不多，是后来才比较多。他那时候直升还不多。然后，可是呢，他们班上很多成绩很好的都直升。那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比如说55个直升上去30个，哎，然后高一下，那高一的时候班上剩30个人，那会不会有考上没有卡进来？不是，你先听我讲。那我不晓得，因为他们到国3就把直升班并在一班，那个升学班就拨开了嘛。他们国3又重新分班了嘛，国3就分到直升班，直升班就并在一班，他们上的课就不一样啦。然后那个，所以他有好几个同学，他们从小复旦国1、国2同班，国3直升又并到同一班，然后高中高一又同班嘛，高一直升一定是国3并在那班，高一就同班嘛。然后刚好分组的时候，大家又读同一组，又刚好分，他们有分 A、B 班嘛，他们又分到 A 班，就又都并到一班，所以他有很多个好几个很好同学，就从小复旦一直到大复旦就6年，所以他们感情很好，到现在。对象。我靠！哇靠！拍下来。有！哇靠！我要拿下来给你警察。等一下。我们先过这个好不好？我们先过这个。等一下，你要让。等一下，哇靠！而且我们这台车没事。对，因为我们是后面那一台呢。怎么会逆向啊？对啊。怎么会有逆向的车？等一下。来，我先过去好了。等一下。他真的是逆向。我们先表。他逆向。对，他逆向，他有问题。等一下，我们有行车记录器。我自己就拉不起来了。我刚刚走回，我刚刚看得一清二楚哎。